大家好，我们又见面了。今天我们来聊一下百香果好吃吗？不同的人有不同的意见。百香果的味道很香，鲜果吃起来酸中带甜，果香味浓郁，不同时刻品尝出不同的果香，有石榴、芒果、桃子、酸梅、菠萝等上百种果香味道，如果习惯了会觉得很好吃。有的人初食不能接受，可以把果瓤取出来，加点糖或蜂蜜后再食用。百香果的果汁色香味营养极佳，富含人体必需的17种氨基酸及多种维生素、微量元素等有益成分，适合生产果汁、果冻、果露、果酱等产品，具有消除疲劳、提神醒酒、降脂降压、消炎祛斑、护肤养颜等神奇功效，您知道了吗？